再带你看到万荣乡红叶村的温泉产业，从日治时代延续至今，但村落主要道路电杆林立，电线杂乱，有碍景观。而立委孔文吉则是积极的来争取，获得2000万元经费，推动电缆地下化计划。而台电也全力的配合，并在108年全面完工。26日下午，孔文吉则是会同相关单位现场会勘，也肯定施工的品质。时任乡代的乡长古明光当时向上提报，获得立委孔文吉的支持，借由台电纳入防灾振兴工程计划，花费2700多万元，将红叶村主要道路电缆地下化。那合计哦，大约我们2760万哦，这总工程费。那期间呢，当然我们在施工当中有遭遇到非常多的一个困难。那陈某乡长的协助，还有我们乡公所的一些同等的协助哦。可以才让我们的一些工程来顺利完成。虽然较晚进场的台电增加了工程制作上的难度，然而台电也逐一克服，就连万荣村将近2000多万元的电缆地下化工程一并在108年全面施工完成。身为台电之子的立委孔文吉也相当感谢台电的配合与支持，让部落道路景观更加美观又安全。万荣乡的话大概就是这一线了哈，红叶村，万荣村也有嘛哈，对，这个电线电缆地下化是未来的一个趋势了，所以在这里我还是要谢谢我们台电了哈，能够把这工程完工了，那我在这里特别要感谢，我是特别要把这段过程要讲出来，讲出来让大家知道说，我最早是我们乡长提出来。今天下午2点多左右，立委孔文吉率领团队，在乡长古明光、红叶村长吕明坚及乡代表严秋谷，在台电人员的陪同下进行现场会勘。乡长古明光除了是感谢各单位的协助，两村在完成电缆地下化后，乡公所也改以装设 LED 灯路灯照明来取代，除了美观安全，也节省了乡内路灯电费的支出，是一项相当成功的地方建设。记者石玉兰，万荣乡采访报道。